行香子，秋雨，宋·苏轼。昨夜霜风先入梧桐，魂无处回避衰容。问公何事不与疏空，但一回醉，一回病，一回慵。朝来亭下，光阴如箭，似无言，有意伤浓。都将万事付与千钟，任酒花白，眼花乱，烛花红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昨夜霜降，寒风骤起，梧桐叶落纷纷，我无处回避自己衰老的面容。秋风问我为何这样，我没有说话，只是用手在空中书写。人老了，有时沉醉，有时沉病，有时慵懒。早晨来到院子里，感叹时光荏苒，岁月流逝，默默催人老，身患一身病。如今万念俱空，把所有心事都换作千杯酒来饮，哪管他酒花白，眼花乱，烛花红。